早安。早安。哎，都打不开耶！这我的西高音啊，加密码锁哎。大家我们快来看看，这里有一个密码锁。我刚刚在小房间好像也有看到一个 A。那我们去找一下。这是怎么回事？又是 A。要开门吗？打开来看看吧。这是什么东西呀？又有 A。又是 A。这里有笔。该不会是密室逃脱还没有玩完吧？先分类颜色好了，红色、绿色、蓝色。可是红色又要分2个耶。哎，为什么？每一个这个都有新闻字母。啊，还是我们先把那个算式先加出来。看，3.3等于0，是不是9加1？不是0。然后5.3。6.2。6.2。那应该后面的对。什么东西 H。这张纸后面好像还会写东西。哎。其实你知道这个是什么吗？ A 等于1 ，B 等于2 ，Z 等于26。那 H 等于几 A B C D E F G H， 大概是8吧。好，来，然后？12、B 14、Y Z， 好，第25个。那这应该就是我们的密码了吧？这西高音量密码太长。那我去试试看吧。好啊。824。20。你来试试看。2。里面有东西耶。又是一个 A。哇塞，快乐 A 你哎，你是谁？陈小丽，想想你生日。对，我看生日是0924哎。原来如此。太尴尬了吧？